我不负责杀小桂子的，对不对？朕八岁就坐上了龙椅，身边的人不是怕朕，就是想害朕。朕从未有过所谓的朋友，更不敢把真心交于谁。 唯独小桂子你，别让朕失去你这唯一的朋友。小桂子也不想让小玄子失去他的朋友，但是天地会的人也是小桂子的。 小桂子要是害死了自己的朋友，那小桂子就再也不是小桂子了，也没有办法再做小玄子了。来人，在，将反贼韦小宝拿下。走。 斩！围城韦小宝，罪该万死。阿珂姑娘的命，我会帮你救的。谢谢你，小玄子。别再叫朕小玄子，从此没有小桂子。 有请陈楚生、李文翰。程如老师刚刚在看的过程当中，其实也有在跟我交流很多。您有什么想要说的？小桂子哭了，康熙也哭了，喊卡以后还不能自拔。可是为什么就不感动人？这个问题，《鹿鼎记》呀。 我认为是金庸的几部武侠剧里边，较为精彩的三部之一。如果我们按戏剧理论来套，他是个丑行英公的。往往一说丑行英公，就容易把他往丑了演。不对呀，他如果是那么一个丑陋的人，他怎么能得到康熙的信任呢？ 他怎么能够得到天地会的信任呢？怎么能够七个妙龄少女的芳心呢？他一定是真诚、仗义。韦小宝刚才一出来，就不要做怪样。啊，还有那个不太由衷的那种傻笑，哈哈哈哈哈。 然后接着就是，又有一句假笑，笑是最难的，真的笑比哭难多了。所以你要是不能笑得好，你就别笑。您还不但笑，您还给我笑两回。就是希望今后如果有类似韦小宝这样的角色落在你手上，一定也要往真诚了演。好的，好的，老师。
文翰你好。子怡姐好。我觉得你很帅气，样子长得很好看。我没有看过你的表演，这是我第一次看，第一次认识你。是这样，我觉得有的时候没有太多经验的演员会有一种误区，就是模仿。这个模仿的痕迹可能太重了。刚刚老师说你的那些笑，包括你在演那个是悲伤还是惊恐，你的手就是故意的再去抖，这个都是很表演的，就是只是在模仿的阶段。包括你们的那个台词也是有点南腔北调，我觉得就上来就不是特别的准确。包括楚生，你的表演经验可能也没有那么多，我们是在《无问西东》的时候有碰过。我觉得你在演无岭南的时候就演得特别好，为什么？因为那个人物的气质跟你是相符的。明白。也许这个选择不在你哈，你是楚生哥被我选。哦，被你选。我不灭心是因为陈楚生，因为在韦小宝跪下来然后跟他说话的一刹那，我还是能感受到陈楚生的真挚的。但是楚生，我其实特别想问你，是什么时候知道韦小宝的多重身份的问题的？他来之前。所以这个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，他跟古装戏怎么演，还有就是说皇帝是什么样子，其实关系没那么大了，只是说我拿你当一个好兄弟，但是你却有那么多的身份，而这些身份可不是闹着玩的，这是要颠覆你的这个朝廷的。那他来了以后，我没有看见你知道这些。其实只要抓住这个点，你前面就不尴尬了。